活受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森林给孩子的礼物。芬兰的日托中心建造了一座森林，它改变了孩子们的免疫系统。幼儿在泥土中玩耍，根据芬兰的一项实验，在迷你森林的灌木丛中的绿色植物和垃圾中玩耍，仅1个月可能就足以改变儿童的免疫系统。当日托工作人员铺开草坪，种植森林灌木丛，如矮石南花和蓝莓，并让孩子们照料花盆里的庄稼时，孩子们肠道和皮肤上的微生物多样性似乎更健康。很短的时间空间，与其他在标准城市日托中玩耍的城市儿童相比，这些儿童在铺有人行道、瓷砖和砾石的标准日托中玩耍。芬兰这些绿化日托中心的3岁、4岁和5岁儿童表现出更多的 T 细胞和其他重要的28天内血液中的免疫标志物。我们还发现，接受绿色植物的儿童的肠道微生物群与每天游览森林的儿童的肠道微生物群相似。赫尔辛基大学的环境科学家 Margaret Rosland 在2020年研究发表时解释道，泰瓦家的院子先前的研究表明，早期接触绿地与免疫系统功能良好存在某种联系，但目前尚不完全清楚这种关系是否存在因果关系。芬兰的实验是第一个明确操纵儿童城市环境，然后测试他们的微生物组变化，进而测试儿童免疫系统变化的实验。虽然这些发现并没有包含所有的答案，但他们确实支持了一个领先的观点，即环境微生物的变化可以相对容易地影响儿童中已经建立的微生物组，从而在这个过程中帮助他们的免疫系统。生物多样性丰富的环境会影响我们的免疫力，这一观点被称为生物多样性假说。基于这一假设，城市地区生物多样性的丧失可能至少是最近免疫相关疾病上升的部分原因。作者在2020年的研究中解释说，这项研究的结果支持生物多样性假说和现代生活环境中低生物多样性可能导致免疫系统未受教育，并因此增加免疫介导疾病流行的概率。该研究比较了在10个不同的城市日托所院子里发现的环境微生物，这些日托总共照顾了75名3到5岁的孩子，其中一些日托包含标准的城市院子，里面铺满了混凝土和砾石，而另一些则带孩子们出去享受日常的自然时光。还有4个在他们的院子里更新了草地和森林灌木丛。在接下来的28天里，最后4个日托中心的孩子每周有5次时间在他们的新后院玩耍。当研究人员在试验前后测试他们皮肤和肠道的微生物群时，他们发现与第一组在绿化较少的日托中玩耍相同时间的孩子相比，结果有所改善。即使在如此短的研究时间内，研究人员发现经常在绿色空间玩耍的儿童皮肤和内脏上的微生物多样性有所增加，这一特征与整体更健康的免疫系统有关。他们的结果在很大程度上与第2组在日托中进行日常自然时间郊游的孩子相匹配。在户外活动的孩子中，在泥土、草地和树丛中玩耍，一种叫做 gamma 变形杆菌的微生物的增加似乎增强了皮肤的免疫防御能力，同时增加了血液中有益的免疫分泌物，并减少了白细胞介素的含量负17A， 与免疫传播疾病有关。这支持了这样一种假设，即与大自然接触可以预防免疫系统紊乱，例如自身免疫性疾病和过敏。Sinkonen 说，结果并不能完全确定自然对儿童的因果影响，他们需要在世界范围内进行更大规模的研究来验证。尽管如此，绿色空间的好处似乎超出了我们的免疫系统。研究表明，到户外活动对孩子的视力也有好处，小时候接触大自然与更好的心理健康有关。最近的一些研究甚至表明，绿色空间与儿童大脑的结构变化有关。是什么推动了这些令人难以置信的结果尚不清楚，它可能与免疫系统的变化有关，或者与呼吸健康的空气、沐浴在阳光下、多运动或更安心有关。鉴于现实世界的复杂性，在研究中很难控制影响我们健康的所有环境因素。虽然农村儿童患哮喘和过敏症的病例往往较少，但有关绿色空间与这些免疫系统疾病之间联系的现有文献并不一致。这里的研究样本量很小，只发现了相关性，无法解释孩子们在日托时间以外做了什么，但看到的积极变化足以让芬兰的科学家提供一些建议。同样来自赫尔辛基大学的环境生态学家 Aki Sinkonen 解释说，如果孩子们可以在水坑里玩耍，并且每个人都可以挖掘有机土壤，那就最好了。我们可以每周带孩子去大自然5次，以对微生物产生影响。这些变化很简单，危害很低，
而且潜在的好处很普遍。小时候与大自然的亲密接触，也有利于我们星球生态系统的未来。研究表明，经常在户外活动的孩子成年后更有可能成为环保主义者。而在瞬息万变的世界中，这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重要。Think 说，只要确保每个人都接种了最新的破伤风疫苗即可。该研究发表在《科学进展》杂志上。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